是三十亿。假的。因为谁说证券赚钱，那你就要更辛苦了。你们家是真的有帮助的过程吗？我来看你。我赢了。这不是在做梦吗？哎呦，我昨天到底做了什么梦？我一夜之间从灰姑娘变成公主了。对。没有人打我。妈，还有这个，是给您的零用钱。每个人真的有点麻烦，所以我这一次多放一点零用钱啊。